哎呦，你别着急，别着急，你别着急。来，大家好，我是张哥，现在到老表家了。你猜我们要去干嘛？老表，你想着我来弄啥来？啊！咦，我刚才过来人多得很。我刚才从那儿过，那抓东头。啊。抽巴掌嘞！我也叫你在一块开巴掌去吧。没有抽，根本抽不住。咦，你都不知道那人多得很，你看看。净是这，安妮娜，来，你看下伸手，来，伸手，来，伸点手。你伸手啊！我说没事，伸手。哦，来。走，这个咱边有没有？能吗？可以吃。真的可以吃。炒一下。啊。拿筐子进来绕。抽。走，我们去抓吧，很多。拿着筐子。走。我。装了，来拿个瓶子，哎，这有瓶子的。哎，看到没？拿着瓶子。OK。多得很，拿到手头。都是。咦，老表抽过没？老表干过这么？他没有。啊？他就不。咦，我小时候那儿一开，晚上都开几百个。开的多的很多。那儿都还多，现在少了。这样没有。他都不出去开巴掌。给俺干啥？走，我一会儿走。抽去吧。走，庄里。张先生，拿一个小棍子，走，让你看看在我们中国怎么逮到这个。走，很多。走，给老板，有手灯吗？走，来，走，我一会儿去。咦，我一看这人多了，跟我这样叫人去玩会儿吧，开去。哎，那个拿着呗，老表。都是明的。让我这，这挺好的。这样，安妮娜看到没？看到没？走。老表，你看有多少车的？看见没得的？往那边看，往那树林里看，来吧，看有多少？看抽巴掌看到没？安妮娜，多不多？这个手灯呢？灯呢？对呀，全部是这个。哎，顺着这个树，走，爬上面了。这个。对呀。走吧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啊，走吧。金豆，这个来，快点。有。来，抽了一个。你这个还搬一个。你拿，赶紧。我还搬弄。啊，不要了，快点。这个，来，你看。来，你拿。该吃饭，这个你很棒。来，不吃。好。OK。哇塞。呀，好嘞，赶紧，再出一脚。OK 了。哇，头一个。这个一个。来看这个。呀，来拿呀。来吧。我害怕了。这样。不吃，饭。来。饭了吧。我害怕。No. No, put me scared. 呀，那小子除了这个。饭了里。好嘞。饭吧。哎呀，放里吧。这样。OK 了。拿着，赶紧。这个我带回去。几个？我 3。OK，赶紧。这个完。中国这个3。1、2、3。这个3。好嘞。
哟嘿，赶紧拿，来，过来，哎，看他藏的严实不严实？哎，这个一个，哎嘿，我害怕，这个 no， 你抓到，哎，抓到，没事儿。捏他的背。我还得去。 No， 哎，来，我跟你说，这样抓这儿没事，抓这儿，哎，来，没事的 ，no， 来 ，no， 我等会儿。no， 哎呦，它不咬人。我害怕呀，没事的，没事情啊。哎呦，你别着急，你别着急，来，我害怕。没事，来。OK， 它不咬，没事。呀，你害怕什么？它又不咬人。谁呢？哎，金总，来，快点，有一个，哪里呀？这个，哇塞，太高了，冰够不了。有 like this， 看，像不了了。好，行，一个，哦，好，行，谢谢。赶紧，这个最大的，他的对，他的。哎呀，热灰啊！安妮娜，哦，啊，哎呦喂，老表是不是也是了？你看几个人收到了？来吧，看生活你的意思分开呗？分开。来，尝下看是看了几个？我们经过1个小时，一个小时还多了现在。耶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！耶！来尝一下，我好尝一下几个啊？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7、18、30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。哎呀，54个老表，安妮娜54个，54个。1个多小时啊！够一盘了。够一盘，这往那一搁，你看那弄一盘差不多啊。那没有买掉，都我都买掉的。你看，你瞅瞅啊，爷，你没少开，你没少开。我都买掉。开1个多小时，你开多长时间了？我8点过来的。爷，那活儿不小。现在8点半了，一个8点，现在9点半了。9点半了，一个半小时了。那也是有小时还多嘞，多点吧，老表，走吧，热闹啊！1个多小时咱就处理。安妮娜，走了，热闹。也一老了。1、2、3。来，听从指挥，看见没？听从指挥。哎呦，俩样的。 No， yes。哎呦，走了，你俩搁这玩吧，我走了。开，老表。那就放你来，过2天炒菜吃，咱够一盘了。过2天那个谁，没事，从哪一天来啊？对，回家油炸一下。哎，回家油炸一下我们把这比尔啤酒。走人。